是第四题。浊水溪改造的原因跟以及河道变迁的过程。浊水溪改造的原因有那个，是因为它浊水溪北岸有八宝郡，然后还有一个船，然后南岸的什么江南大郡、浊干县、斗六大郡，然后它是因为它吸取了那个浊水溪的水源，所以导致那个浊水溪就是逐渐萎缩，然后它就稀落。因为它其中一个分流的溪流溪就变成主流，取代它那个原本旧浊水溪的那个，大小。然后它变迁过程，我要讲是河道变迁，然后它在日治时代有发生过洪水泛滥，然后。浊水溪的主流向北移动过，然后本课作者也有说到，在1898年发生戊戌水灾，然后也是因为洪水泛滥改道，然后分成三条，一个是分成两条，然后一个是往南的，是叫旧虎尾溪，一个是往北的新虎尾溪，然后在明末起初也有改道过，然后分成三条，一个是往北的是东罗溪。又称旧浊水溪，然后往西的有是往中部的是西罗溪，就是今天的浊水溪，往南的是虎尾溪，又叫旧虎尾溪，然后东罗溪有经过从北斗到二里，然后虎尾溪有经过斗六市，这样。